假如蛋仔会说话，没想到凤凰蛋也有烦恼。鹌鹑蛋到鸡蛋，不是我是外哥吗？当初谁说的让我跟着他就凤凰大学上？谁说的让我跟着他就穿不完的新衣服 ？Hello， 还有戴个屌丝眼镜，有个睡帽，还有个破茶壶。拜托，这是正常人能想出来的搭配。还有，你好歹给我整件衣服穿吧，怎么说我也是个女蛋啊。还记得你说过，但凡有你一顿肉吃，只有我一口汤喝。你告诉我，跟了你我真是遭老罪的。哎，不过话又说回来，这样其实也挺好，每天美滋滋睡大觉，既不早起巅峰上分，也不熬夜乐园打卡，起码我们胜在身体健康。哦，对了，现在到休息时间了，睡觉去了。鸵鸟蛋到恐龙蛋，我的好大爹。看看你已经入坑多久了，你这段位怎么就一直上不到凤凰蛋呢？一打巅峰赛就那蹩脚小操作，还不如直接点人机托管呢，只能靠每日一局的同事局还上分，还能不能行？你看看你看看，我的那些蛋搭子都进凤凰大学了，有我。哎，到了新赛季我也不指望你上分了，你不是说你是乐园达人吗？那这赛季就给我玩点好看的地图吧，最好再给我找个帅气的蛋搭子。黑铁凤凰蛋，哎，醒醒醒！